主料棉乳500克，蒜头100克，辅料青盐适量，淀粉适量，姜适量，豆瓣酱适量，糖适量，味精适量，酱油适量，十三香粉适量，料酒适量，高汤适量，小葱适量，辣椒油适量，生粉适量，醋适量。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十分钟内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鲶鱼洗净，去内脏及鳃，斩去鱼嘴，把鱼切丝到五小段，蒜头雪瓣身较肥厚者截去头，味备用大蒜洗净切末，将鱼段加精盐料酒腌制一下，然后加少量淀粉，锅内下少量油，滑一下鲶鱼捞出，油入锅烧热，咸酱蒜头蒜末炒香，再放入姜末、辣豆瓣酱、盐、糖、味精、酱油、十三香粉，料酒炒匀，然后放入鲶鱼，高汤同煮，待汤滚起后改小火继续慢煮10至15分钟，再慢煮时鱼身要翻面，见熟透时即加入至鱼盘中，汤汁流锅，放入葱花、辣椒油拌炒数下，再用生粉勾芡，起锅前加点醋，浇在鱼身上即可上桌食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